这小孩又喝美了。来，儿子，你先把这奶喝完了，一会儿吃完饭，爸爸带你下楼去玩滑梯，好不好？玩什么滑梯呀？没看抖音热搜吗？好多孩子不舒服都不出门了。再说了，这两天降温，出去冻着咋办呢？那更得适当的做做运动了，这做好个人防护没事儿。而且呀，平时多注意孩子的饮食护理，加强自护力，多吃点高蛋白高维生素的辅食。你像今天我给小马做的这些辅食都非常简单，这个鸡蛋打散了，锅里一点油就够了啊，直接到金锅里煸炒两三下，定了型就盛出来。菠菜洗干净了，切小段直接上锅炒，把刚才的鸡蛋也放进去，稍微放一点盐就行了啊，再来点香油。还有这个牛肉切了小薄片，滑溜肉片，孩子小还可以用剪刀剪成小细丝儿，还能锻炼咀嚼，大人也能一起吃，太棒了。不过这个1到3岁的宝宝啊，对营养要求更高，所以每天还需要额外的补充。像咱儿子这个自护力持续在线，补充营养全靠他喝的这个飞鹤星非凡卓瑞，含有9大关键活性营养，特别是里面的100倍益生菌，搭配这个活性蛋白 OPN 和乳铁蛋白，能让身体倍儿棒，还添加了5大脑黄金乳磷脂。满足宝宝成长需求，吃饱喝足了啊！咱们做好个人防护，下楼活动活动去，玩了吗？你们学会了吗？